老虎按到了一头野猪，一头重达300多斤的野猪。此刻老虎完全占据上风，牢牢地咬住野猪的脖子，将其弄得四脚朝天。这样的动作虽有些尴尬，但却让野猪根本无力挣扎。可野猪的实力也不可小觑，毕竟俗话说一猪二熊三老虎，从排名上就可以看出野猪绝非等闲之辈，特别是长出獠牙的野猪，其攻击力更是异常危险。即使被老虎压在身下，野猪依旧顽强反抗，只要它还有一口气在，就绝不会坐以待毙。哪怕是被激怒的野猪都危险至极，更何况它现在正面临生死危机，面对强大的丛林之王，野猪不顾疼痛拼命挣扎，凄厉的惨叫声响彻全场。而此时的野猪已经在挣扎中不知不觉改变了身体的位置，它的猪蹄终于有了落脚之地，但现在还不是最佳时机。经过长时间的力量消耗，双方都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，而老虎明显更加从容，并且老虎抓住了宝贵的机会，完全不给野猪喘气的时间，更加用力地咬紧野猪咽喉。就是这关键性的一步，立刻让野猪呼吸困难，它似乎随时可能窒息而亡，四条腿开始不受控制地乱蹬，这是生命即将消失的本能反应。野猪脖子发出的气息也越来越艰难，老虎见状立刻乘胜追击，继续将优势拿捏在手中。作为千百年来的老对手，老虎对野猪的实力一清二楚，他完全不敢掉以轻心，只要猎物还有一口气，老虎就绝不会松口。然而很多时候，猎物为了活命会假装死去，以此来欺骗掠食者，从而寻找机会逃脱。可这头野猪却选择了硬挺，哪怕已经被老虎咬到苟延残喘，它都没有一点投机取巧的打算。更让人没想到的是，现在看上去已奄奄一息的野猪其实并没有造成多大伤害，而且野猪正在酝酿大招，而老虎还一无所知，依旧兢兢业业的工作。为了不给野猪挣扎的机会，老虎还是非常聪明，他再次将野猪弄成四脚朝天，这样野猪找不到用力点，想要逃跑便是天方夜谭。可就是在这样的处境下，野猪依旧顽强反抗，后腿不停地晃动，即使被咬住咽喉，野猪依旧能够爆发出刺耳的叫声。而野猪的反击也正式开始，上一秒还奄奄一息，下一秒居然迅速脱身。这猝不及防的一招，野猪已经等待了很久，这也让局势发生了转变。野猪终于可以自由呼吸，虽然被咬住了脊柱，但身体已经可以活动。还没等老虎反应过来，野猪居然主动朝前攻击，利用獠牙顶撞老虎的身体。野猪的实力让人难以置信。由于他们钻进了丛林，摄影师并没有拍到结果。你觉得野猪能够逃脱吗？这是老虎和野猪的巅峰对决。由于口渴难耐，一头野猪想到水坑喝水，然而老虎早已埋伏在那里恭候多时。他安静地注视着逐渐被老虎按在地上蹂躏，他趴在那里的样子显得狼狈不堪，已经没有逃生的可能。而完全掌控局面的老虎整个身体压在猎物身上，强劲有力的大口不时咬向野猪的后脑勺。尽管野猪粗皮肉厚，但面对老虎强劲有力的牙齿也完全构不成压力。为了尽快吃到香喷喷的猪肉，老虎开始加大撕咬的力度。野猪的后脑勺已经破防，它的样子痛苦不堪，锋利的獠牙在对方眼前成了摆设。但是老虎并没有停下动作，只看到野猪已经没有反抗，等待它的将是悲惨的结局。此时饥肠辘辘的老虎已经开始了愉快的用餐环节。看来一旦被老虎抓住，野猪确实很难逃出升天。无独有偶，这只老虎和野猪单挑，正当双方酣战之时，一条鳄鱼却鬼鬼祟祟接近战场，似乎想要趁火打劫。它能否如愿以偿吗？这是一开始的时候，老虎对野猪尽锁喉，它趴在地上牢牢牵制住对方。由于这头野猪体型巨大，因此老虎并不能将猎物一击毙命，两者还在努力进行着抗衡。野猪也是誓死进行着抵抗。然而老虎的捕猎活动被水中的鳄鱼发现，这才发生了开头的那一幕。只看到老虎还在和野猪激烈厮杀，但鳄鱼已经开始有所行动。眼看他们激战正酣，
完全没有察觉到危险正在靠近。鳄鱼不慌不忙，它迈着霸气的步伐已经爬上岸，直奔老虎的方向而去。按道理，平时鳄鱼看到老虎，但也绝对不敢如此胆大妄为。但今天的情况却截然不同，老虎已经把所有注意力放在野猪身上，鳄鱼还在大摇大摆地接近，目不转睛观察着战场形势。此时双方的距离已经近在咫尺，鳄鱼加快了前行的步伐，做好了偷袭的准备。就在这关键时刻，身手敏捷的老虎一个起身，紧接着腾空180度翻转，直接就躲避开鳄鱼的攻击。这一招直接把鳄鱼看得目瞪口呆，没敢继续再靠近老虎半步。毕竟陆地上并非自己主场，看到鳄鱼也想来分一杯羹。为了安全着想，老虎赶紧转变捕杀策略，活生生拖着野猪往其他地方转移，留下鳄鱼在原地一脸愕然。当潜伏似的咬住了他的脖颈，并且将身体趴在地下，完全不给疣猪抬头的机会。可老虎还是小看了疣猪，即使疣猪非常被动，他依旧负隅顽抗，直接将老虎整个挑了起来。家里还在等待他凯旋的妻儿，是疣猪最大的动力。面对掠食者，疣猪再次重整旗鼓，疣猪压在身下，这也是老虎狩猎时惯用的方式。一些体型更大的老虎甚至能够直接咬断猎物的脊柱，而这头疣猪明显非常皮糙肉厚。就在他们打得难分难舍之时，疣猪的妻儿也路过了此地，见到许久未归的丈夫，此时正被老虎毒打，母疣猪流下了伤心的泪水。但面对如此强大的猎食者，母疣猪也无可奈何，只能眼睁睁看着丈夫孤军奋战。可能是妻儿的离去，让疣猪决定孤注一掷，她完全不顾脸上带来的伤痛，继续疯狂地顶撞老虎。哪怕今天命丧于此，疣猪也会让老虎付出代价。但掠食者更加聪明，他一直保持这个姿势，完全不给疣猪逃跑的机会。不管疣猪如何挣扎攻击，老虎都无动于衷。在如此近距离的接触下，疣猪的每一次攻击都徒劳无功，反而消耗了自己大量的体力，老虎便可以坐享其成。可在如此处境下，疣猪也别无他法，至少没有被掠食者一击毙命，它就还有生存的希望。疣猪的每一次反击都竭尽全力，即使将自己弄得遍体鳞伤，也总比丢掉性命要强。而就在疣猪挣扎之际，母疣猪居然又回来了。她独自站在角落处，远远地看着丈夫痛苦挣扎，而疣猪也因回来的母疣猪分心，稍不留神便被老虎占据上风，差点被压得跪倒在地。眼见疣猪还有力气，老虎继续采用躺平战术，继续消耗疣猪的体力，直到疣猪不再挣扎，而母疣猪也越来越心灰意冷。他再次掉头离开了此地，这一去便是一辈子。原本还抱有希望的疣猪，此刻心如死灰。母疣猪2次的离去，彻底浇灭了他的斗志。有时候崩溃就在一瞬间，疣猪已经不想再挣扎，猪世间已经没有值得他留恋的东西。老虎见状立刻起身，轻轻松松的便将毫无斗志的疣猪放倒。但让疣猪没想到的是，母疣猪并没有离开，她又再次返回了这里。面对自己即将命丧虎口的丈夫，母疣猪虽然无法解救，但却依旧心系对方。可现在一切都已经为时已晚，被老虎压制的疣猪现在已经无法起身，他已经失去了最佳的机会，从此和母疣猪阴阳相隔。